大盘从这个低位反弹到现在大概已经有2000多点的，所以如果有一点点的回调，我觉得也是健康的，所以我觉得这个大盘可能有一点回调的压力，但是以后我看它还有机会在套现这个23700点到24000点的一个水平。